月15日，高雄新生命小组教会正式开幕。坐落在商业大楼地下室，利用40米长的 LED 墙打造多功能展演空间，结合流行元素及专业吧台的 Cross Cafe， 期盼在港都高雄打造时尚潮流新地标。开幕当天，许多贵宾都莅临致贺，高福蒙牧者们也都表达祝福。教会掌握到世代的脉动，然后配合上我们的福音的元素的时候，我们才可能完成神所托付给我们的大使命。所以我们非常的期待，也感恩新生命小组教会来到高雄。新生命小组教会成为一个平台，能够成为无数的平台，来扩张神他荣耀的国度。我相信高雄的教会要进入一个新的阶段，我们一起前面都可以提升，一起前面为主赢得这个城市，让这个城市成为一个可赞美的城市。新生命小组教会致力在各地建造教会，以台北为基地，差派精兵陆续前往台湾各地植堂，在花莲福园打造专属东台湾儿少梦想基地。台南及高雄则是设立多功能青创平台，并致力在各城市打造福音平台，与众教会分享资源，携手合力扩张上帝的国度。我们特别有负担在传统教会的更新与突破，还有教会彼此之间的合一跟连结，还有圣灵的更新，还有就是小组化哦。那么这个的趋势怎么来推动它？后来是流行文化，那么还有就是如何赢得年轻人。右边开花，左边开花，交叉开花，众教会传福音更淡了。期许成为福音平台的新生命小组教会，在15日开幕式之后，紧接着进行军师联盟新世代青年国事论坛，分享儿童事工、青年如何创新创业、教会如何回应潮流文化的主题，探讨教会与年轻世代的连结与发展。我也觉得教会应该要建造平台，赢得年轻人的平台，因为当人们能够在平台上被我们接触越久，他能够改变的机会就越大。我们希望能够发展青少年多元化事工。那这个多元化事工平台最主要就是要让它成为一个布道的平台。那第二个呢，是我们一直对于建造教会有负担，能够把神给我们的一些的感动启示分享给众教会。新生命小组教会多年来努力服侍多世代，在高雄建堂的新驻点，与大高雄教会跨宗派一起共同为福音效力。以上是 Good TV 新闻中心高雄采访报道。